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Dimi， 又是我了。那今天呢，我要帮我这个 customer Eva， 她不是第一次来我们这边了，她上次是来做过眉毛，这一次我要来帮她改造她的嘴唇。这么你会想要做嘴唇呢？就是那颜色很暗淡，想要亮一点哦，因为本身皮肤都比较黑啊，然后那嘴唇的颜色又这样暗淡的话，看到好像很沉。OK， 所以今天我们主要的目的是帮 Eva 去改造她的乌唇，把她从乌唇变成美丽美丽嫩嫩粉嫩粉嫩的嘴唇。那你们要知道、做嘴唇它不是一个 section 的东西来的。Eva， 我现在要跟你讲先、OK， 好，所以你要，这是你第一次来嘛，也是你第一次做嘴唇，我要给你一些 expectation 先。所以第一次做嘴唇的人呢，三到七天这样子啊，他会修复期。修复期它会结痂掉皮，或者是有一些人是完全没有那个尴尬期的啊，在它掉了过后浅了，修复完了它就会掉60到80%浅。所以为什么、你会看到很多人他们纹嘴唇、刚刚开始那个颜色是特别的亮，然后修复完过后那个颜色特别的浅，所以这个是你要 expect 的。今天你看到的颜色都不是 final result， OK。 所以好像针对 Eva 这样子的 case 呢，他的嘴唇的乌唇啊是偏向于 purplish， 就是偏向紫色的乌唇的。所以等一下我帮你用的颜色方案哦，会是那种比较 orange 带黄多一点的。你不用担心他今天会 orange orange 这样子带橘色，我会帮你做自然的两层，我会给你看那个效果先。然后如果有什么不够，到时候你回来再补色的话，我会再帮你再讲。OK， 然后你今天看到的橘色哦，在掺你本身的紫乌唇。它出来的效果，修复的时候它就会变裸色，很神奇的。所以现在我们就要来开始帮它、做唇部的设计，跟它设计一个 design 一个嘴唇的 shape 了先。妈妈要过后直接开始 ，Let's go。所以今天会用到的颜色呢，就是这个PM 这个 brand， 是来自俄罗斯的一个 brand， 一个半永久的一个品牌啊、看不到是不是？没有关系，因为这个不重要，它就是一个很像 carrot 这样子的颜色，胡萝卜色，非常的有效又非常的好看，修复过后，然后用的是我们 Ubrow Digital Machine， 也是我们 Ubrow 的 disposable 单针 0.3 来操作全过程。欢迎回来，突然间就跳到来这个 step 了。我们 Eva 的嘴唇已经做好了，哒哒。今天第一个 section， 通常做乌唇的话呢，第一个 section 我们会来转乌唇。如果它回来修复一个月多两个月回来修复了过后，它的嘴唇已经变裸色变粉嫩了的时候呢，我们就可以放其他的主色或者是亮的颜色。所以今天第一次做嘴唇有什么感觉？会痛吗？有一点痛啊，但是可以接受，可以接受吗？要死了这样。OK， 在操作的过程呢，如果你已经开始感觉到痛，你可以跟你的纹绣师讲，然后他们就会帮你再放二麻，也就是进行第二次的舒缓这样子。那 Eva 的嘴唇呢，我是做了两层的这个萝卜色，给她的嘴唇不要太过 orange， 因为有一些人他们做转乌唇呢，第一次做就做到整个嘴唇是变成 orange 的颜色，那种很亮很亮很亮，很恐怖的。但是因为她是第一次做，所以我不要吓到她，而且她是一个很素的美女，你是不是？OK， 就是很 natural 风格的。OK。所以我们很期待看它一到两个星期过后的效果，掉60到80%浅，到时候我会再拍它修复过后的照片给你们看。OK， 你们很期待，要 OK。所以嘴唇第二天哦会比较肿，不是今天肿哦，你看当下做好也没有很肿，其实 OK 是手工太好了。OK， 第二天比较肿，然后第三天开始退肿。然后3到7天结痂掉皮就美美啦，然后要记得戒口哦，头三天保持口腔干净，然后记得擦那个唇油，等一下我会给你啦。 OK， 好 Please proceed to the cashier and make payment。 OK， 这一期的视频就到这里，谢谢 Eva 给我们拍 video， 谢谢你，谢谢你，一个很自信的美女，拜拜。